先拿3节电池做成12伏电池组，焊上充电保护板。这么看有点像一个炸弹。试一下遥控装置，核心部件都连起来，再试一下，完美。再焊一组 LED 灯，用作尾焰照明，像不像钢铁侠的核心？然后开始制作发射器。是不是非常简单？打印好就可以组装了。给3连灯换个颜色，再装上飞机式的拨杆开关和钥匙总开关，固定一下，打上螺丝完活。之后就可以开始主体的安装了。把电池藏里头，要小心别把线弄断了。就这样一级一级的拼起来。这个像不像过去的那种手电筒？可能00后的都没见过。把发动机都插上，然后把支架都安装好，装好整流罩，涂个色完活。打开总开关，拔出天线，启动3连程序，最后按下发射按钮。咱们一起再来一次。如果觉得做的还不错的话，请把完美打到公屏上。